美秀好看，款式都只是一个配饰，知道吗？但是你的款式还是要相当好看，这样货的话才能衬得出来更漂亮。改款卖的比较高价，不用改了，我拿回去自己用吧。你都看不到假的。这两颗的话是属于那种柠檬色系，很好看，底部没有垫底，也没有变色。这个可是正儿八经的纯天然的黄翡，没有经过烧制哟，品质非常好，很干净的，可以搭一条小米珠，超 nice， 很好看。不用改款了，你直接给我报个卖价，我看看合适我就带走了。你看不到价？天哪，大姐，你才开始卖货，你就说我看不到价，直接一点嘛，好不好？多久没给你开张了？是好久了，好几年，真的好几年。你都还好意思说好几年了，没有开张？还好意思说我头纯呀、啊、这个连中三元，这个色很亮的，它镶了两圈的钻啊，色很漂亮，很干净，而且很好看，没有变色的啊。来吧，说了搞半天价格，这个实实在在滴滴的哦，一万五。一万五？对。两个吗？怎么可能，你看放下，真的。我就说嘛，你就真的是看的那种高高货，然后价格是低低的，可以。这两个来吧，哎，我觉得这两个啊，可以做成耳坠的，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很好看的。因为他们两个的尺寸是差不多的，很漂亮。来吧，说个卖价。真的给不了，拿一个留着我自己再卖。价格太高了，大姐，两个一起。一个算六千，完全都没变色的那种。你看呀、啊，姐姐买这两种颜色的话是真的不一样。这种颜色很红，它是属于那种就是柠檬色，很漂亮。你看一下，对比一下，不一样的感觉。我还是喜欢这种色系，好不容易遇到这种色系很好看的，来吧，精致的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。对了，真的。可以的啦，你不要拿去改款了，我直接给你现金买，让它不香的啦。你给那个价格太低了，就这样了。想开个张，是不是？两个一起打包的价钱，我又不单挑嘛，对不对？两个都很好看，我都挑走了。太低了，再加一点。一个星给你，感谢感谢感谢。加一点，没有这么高的预算。看你好久没来，真的。就这样了。我要本钱了，现在金钱又那么贵，你自己看一下。就是正因为金钱贵，所以说真的这种价格就起来了。这样完全都是我买断的价钱，大姐，买断的价钱啊，咱们不演戏，咱们主打就是一个真诚，买断的价格肯定是香啊，对不对？你看一下，这两个的话都是18K 金身金身钻，豪华镶嵌的，品质是真的非常可以。这种颜色的豆豆好好看，连中三元，总水色俱佳，品质在线。喜欢的姐妹评论区里告诉个人家，别忘记了关注我啊。